看这个主题哈、哦，就是跟老师可能你在数位教材的录制还有教学资料整理，可能有一些免费软体可以帮助我们比较有效率一点，可以帮老师比较容易找到资料，好，资料整理比较好的方式哈、哦。那么我们待会呢会跟老师介绍一些比较常见的教材的类型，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怎么录。好，因为其实现在应该每间教室都有电脑，对不对？啊，可能有电视或者那个投影机吧。那也有不少老师现在上课，很多就是用 notebook 啊，这样直接连着上。那么如果说老师，你每一年，当然内容会有一些改变，可是有不少内容是不是都是雷同的？你事实上可以把它录下来，也有一个做一个整理。那万一只有同学他不太了解，像我现在在那个大专也好，或者高中职。国中有的也会有所谓的那个叫什么补救教学，好，那这个时候如果你还要再讲一次，可以啦，但是你讲每次都讲一样的有点累，对不对？下次就 play， 然后你问哪一个主题 play， 那你跟我如果说这边我要补充，我可以先停掉，我再补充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所以说这样的话老师就比较简单，而且教材数位化之后事实上也有好处啦，老师。有时候我们自己会忘记嘛，对不对？有些可能我不太了解，比如说哎，软体有操作不熟悉啊，还是说有些地方哦不了解的，您不管是用简报也好，还是用那个就是电脑操作的哦，上网的都没有关系，都可以录下来哈、哦。那我们等一下要介绍一下。那么再来就是我们会跟老师介绍一些简报的辅助软体，比如说您看我在这边画画，我在放大，这就还蛮容易的。哎，那这个呢？这些呢？您现在看到这些，都不用安装的，在随身碟放了就好了，就可以用。而且最重要的是免费的，哦，这个是都是免费的。那么再来，浏览器的部分，老师请问有没有用过 IE 以外的火狐啊，或者 Google 的浏览器啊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其实说真的，不管是 IE 或火狐。那么现在都支援这个了哈，这个支援这个快速键，那你要会用。那我会建议老师，你有机会用用别的，因为当你没有用过别的时候，你不知道 IE 有什么缺点。用了之后你就知道，果然 IE 是反应比较慢的，它比较像恐龙。除非你用 IE9 了哈 ，IE9 它强调特别快嘛。好，那你用 i7 啊 i8 真的说真的比较慢，功能也比较少一点，这个等一下我们跟老师介绍一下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往左边看一下，现在因为有老师会越来 越多的资料，有可能在什么网络上找到影音资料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怎么样把它抓下来，怎么做一个转档？因为有时候也许网络不通或网络速度比较慢的时候，你总不好意思每次点了啊慢慢等，好，这样就比较不方便，或者甚至有时候那个影片被移除了也有可能哦。好，所以我们通常会习惯把它抓下来。好，那你做保存的话比较方便。那么最后呢，我们这边还有两个，一个就是说，老师怎么样提升一下你的工作的效率？好，就是说，因为我们现在事情太多了，不管是教学也好，老师可能行政上也好，有些小软体其实你可以稍微简单弄一下，就还蛮方便的。那最后呢？call out求救要会，对不对？如果说万一电脑有问题啦，还是说哪个东西有问题，那你要请别人来看，不管是在家里还是电脑，就是那个教室里面的还是办公室的。如果在学校可能比较好处理，可是回到家有问题，除非你是 notebook 带着走，不然的话 PC 的话，你该不会想要搬来学校请老师看吧？对不对？安尼求麻烦。所以你就叫老师来问他，但是问请你领咖啡，自己连进来看就好了，好，这样比较方便。所以我想这个大概是我们整个的一个，就是后面这一个小时要跟大家介绍的哈。好。